안녕하세요. 레드이드입니다. 많은 구독자분들께서 DK요 유대경을 쉬셔둥이 어떻게 생각하는지 궁금하다는 질문이 많아서 어제 바로 영상과 함께 질문을 보냈는데 방금 좀 답장이 왔습니다. 뜸들이지 않고 바로 들어보도록 하겠습니다. 안녕하我觉得这小伙子 他如果对一个普通人来教这个学，还是有一定实力。前提呢，一定是他的对手是一个普通的人。如果他的对手是一个从事现在搏击的业余，还不错的选手，或者是职业选手的话，这个小伙子教的东西基本上没有用处。嗯，他教的这些呢，基本都是表演，他的学员配合。 但是没有一个真正的去跟一个，呃选手去打，有个战绩，有个比赛，哪怕街头也可以。但是没有，如果没有这些的话，那基本上跟中国的那些，呃讲用嘴讲功夫的师傅们，基本上没有太多的区别。只是这个小伙子，看他的身材、速度，多少可能有点实力。但是这种我说的多少有点实力，仅。 对业余选手或什么都不会的选手上，那么接下来的话，我用我需要东的最直白的话来说，在中国像这样小伙子教学的人很多，大多数都教那些非常非常弱小的人，但是教的东西让这些学生真正的在街头防身，我觉得是没有什么意义，没有用处，意义不大。